苹果 iPhone XS 及 iPhone XS Max 上周五开卖，据科技网站爱范儿分享，史上最贵的 XS Max 近一周的使用心得有几点大不同。首先是比 iPhone 重了34克，手感需要重新适应，每次从口袋拿出手都会特别小心，怕滑掉了。大家现在很期待的 iPhone XS Max， 它手握感的部分呢，其实是 5.5 寸，但是它的全面屏呢是 6.5 寸，也来到了这一次 Apple 说的是史上最大的什么？最大的萤幕。再来，双扬声器立体声的效果非常棒，看影片时连旁人也很有震撼感。另外，透过专门适配 XS Max 的 6.5 寸萤幕，确实能比 iPad 看网页时多刷出两条内容。还有 A12 晶片，对影片和游戏体验的提升非常明显。跑游戏时偶会暖手，但不烫手。大电池容量更可从早用到晚，足够多打几局吃鸡，直到睡前那一刻才需要接上充电线。动新闻综合报道。